的故事在这个校园开始，因为在这儿我遇到了最可爱的你们。感谢朋友。你来了。你们好。是你们陪我度过了大学的四年时光，给我温暖，给我友情，谢谢你们给了我这么多美好的回忆。此时的南大充满恋爱的酸楚。喜酒要留给你吃。喝多了还挺可爱的。我还想感谢一个人，感谢他突然又热烈地进入我的生命。我想离你近一点。我们不要做朋友了，我们在一起吧。Myself off from the rest of the room. I know that time can heal it all if you're patient and slow.